学，你们决定在这里搭车啊，接下来在哪边下车？在科博馆。在科博馆站。对啊，所以你现在就可以看一下现在你看到的一些公车站牌上面的一个说明。没有。应该有一位小朋友来了。中正吧。好，这是六校的袁春老师，他今天也要带。我们要去丰原情人谷。好，丰原情人谷。对对对。所以六校的孩子，他们也相当的兴奋哦。他们等一下准备搭车了，因为他们人数到齐了，我们人数还没到齐。我们还有哪两位伙伴还没来？那个宋佩轩。佩轩跟陈彦哲，好。你们的财务是谁啊？财务我也不知道哎。你们负责收钱的是谁？那我问你，你的悠游卡嘞？该不会是宋佩轩吧？哇，校班他们的成员比较多，阵容比较庞大。七位啦，加一位同学的姐姐。好，八个小朋友。没有。你们今天去刚好元旦音乐节最后一天。我就打一次。OK， 好，这样我们可以去看一看喽。拜拜。哎，我们还没到齐哦，所以你们不要跟着上车了哦。我们还没到齐哦。六校的同学他们准备出发了。我们只能看着他们离开。企划的妈妈说不要入境，但是还是被我们拍进去了。好，六校的小孩他们准备出发了哦，因为他们人数到齐了。我们另外一个小孩也到了吧？还是不是？哇，六校的小孩已经上车了，他们今天要去丰原的情人谷，我们也祝他们旅途愉快。奇幻妈妈要跟上去吗？没有，我不要。哦，奇幻妈妈今天放假一天。好，祝他们顺利。那就先传到下去了。嗨。嗨。我们六年中班的小孩，第二组的，一中街组，好，我们的组长昆城，我们今天要去哪里？今天我们要到，有前美成品绿园到一中街，还有台中智慧公园。好，有没有其他小孩要说说话嘞？对，都准备好了吧？好了，这样我们就准备要去公车亭搭车了哦。好 ，OK， 慢慢的到公车亭那边去。这是我们东大附小的招生海报，欢迎就读东大附小。好，小孩子现在在公车亭，准备要坐上车子，带我们今天精彩的一天旅程。我们今天要去的地方，晴美成品、草悟道、金国立园道。听袁春老师讲说，爵士音乐节今天是最后一天。所以小孩他们有搭到最后一班车，好，可以看一下爵士音乐节的一些相关的活动。接下来要带我们到一中街去吃东西，最后到都会公园。今天的天气有一点灰蒙蒙的，希望不要下雨。已经下毛毛雨了，但是相信我们到台中市之后，天气就会变好。
好，行脚台中第二组一中街组，好，这是他们的成员，组长昆城，我们即将出发，耶，比一个耶吧。好，我们小孩已经准备要上车了，我们预计要在科博馆站下车。小孩子上车了，好，小孩子他们已经上车了，但是一心两用了，对，在站的边，对啊，你们曾经有自己坐过公车吗？陈斌有啊，昨天才坐，昨天去哪里？昨天坐到星光，星光才在那练，刚才那时候练完球啊，然后就坐到星光。哎，你们刚上完公车乘客的认知，这一刻有什么感想？挤得像沙丁鱼，这个不会像沙丁鱼。现在有挤得像沙丁鱼吗？还好啊，还好。没有沙丁鱼，没有沙。哎，我们去吃西提好不好？西提，你请，你请，那么快，你要付钱哦。有没有把上课的课本的内容跟实际印证一下？有，沙丁鱼那句真的讲得很贴切，真的，沙丁鱼真的讲得很贴切。这个还不够急耶，我们上次更急，我更急，真的。对啊，好，你们站着要站好，手要抓紧，中间比较急。因为现在可能大家都还在睡觉，我平常都不会。我以为在这都还没睡呀。等一下在哪边下车知道吗？知道。所以你会告诉我们喽？啊？你会告诉我们喽？会去博物馆。好，你们要自己提醒我们按铃哦。你们按不到，我们可以帮你按。但是坐过站，我们不会提醒你哦。嗯。坐过站的话，就只好你坐11号公车。OK。快走，刚好可以健身运动。刚刚科学博物馆那个站，所以是中国。那你有没有看到还有哪几站？所以知道在哪一站下了哈？知道。我刚刚会害怕吗？还好。哦，大圆板。彦哲很兴奋，一路都在讲话，还被人家夸他说很帅。上一次也要一直讲话。爸爸爸妈妈有没有打电话回来？燕子，他们没有。我阿妈有打电话回来。OK， 那你要听阿妈的话。昆城，中明国小在哪里？知道吗？不知道。中明国小在哪里？知道吗？不知道。中明。阿三，你们等一下怎么下车？看牌子啊。好，看牌子。好，很好。有公车站牌啊。好。我们没看过。我们开始有一点担心了。按要不要按？要按的吗？我按。因为我昨天才刚来这里，按吗？要到前面的时候再按，要到吗？有人按了，没关系，有人按了。这里是科博馆。哦，有人按了，没关系，那没有我们的事。搜狗，所以你们提早按了。没有，还有其他人按了。这有喊的是公馆，是这里吗？又按的了，没有人用喊的。好像已经。不优雅，可以喊过啊，要用按的，按铃，知道吗？不可以用喊的。啊，陈斌，你的头发又那么帅啊？是吗？没有啊，太长了。要剪掉。我问你，今天为什么要戴一个？我这边剪直线，我在的话，你就很久不用理我了。我家没有啊。真的假的？而且我也不会长，而且我不会长。已经到了才知道要下车，我们这群可爱的小孩，好啦，
要怎么走嘞？小孩现在要怎么走嘞？地点到了才告诉我们。对哈。对哈，要怎么走？科博馆在左手边啊，接下来怎么办？怎么走？来吧，带我们走吧。来吧。出发，总要一个方向。我们要现在到哪里去？飞炮真大。不是你的飞炮。有飘一点小雨哦。可以到，可以到中间里面。好，他们下了第一站。好像不是像他们想的这样吧？有要转的。科博馆在哪边？你在？不知道，这里是丽园套。丽园套不是那边呐。开玩笑。老师，科博馆在哪里？科博馆在那边啊。啊？老师，没有了，你要往前走才看得到啦。走过去啊。这是我们先就到科博馆。先到科博馆。六个小孩逛大街，可以啊，可以撑啊，有带雨伞的就要撑雨伞啊。他们还是不知道金果绿园道在哪里。科博馆在你们的正前方，往那边走。科博馆要撑吗？你自己决定。国立科学博物馆在对面，金果绿园道在哪里？远在天边，近在眼前，还有路在你们的嘴巴上哦，你们要自己问哦。你们要怎么走，小孩？往前，你有没有发现哪里很像绿园道？啊？哪里是绿园道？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啊！绿园道在哪里？我忘记绿园道长相了。啊？绿园道在哪里？什么叫绿园道？就这一条。你觉得嘞？绿色的啊。哦，终于发现了哈！好，走吧。直接冲过来。我的。小孩，你们已经在金果绿园道上了，草悟道就是这一条。你们要去哪里？管前路，管前路那里是管前路，这里也是管前路啊。那到底是哪一条？我们要去秦美啊。啊？是去秦美成品啊。秦美成品要往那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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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边。那我们没有走错。要不要手机偷拍一下？我们一个人照。来来，这边先拍一张照，来来这边。你们真的是出师不利哦！啊，第一站就要带我们走远路，已经走在金果绿园道，还不知道金果绿园道在哪里，还问我们说草悟道怎么走？管前路不是只有北边，南边也是啊。好，这里是全国饭店。用我的 Google 搜寻一下。不要手拿着，这样才站得稳。哎，有雨伞的要撑着雨伞，比较不要淋雨比较好，好不好？谁要用我的雨伞？拿我的，拿我的。好，现在他们走在金果绿园道上。这是金果绿园道草悟道的一个前段。还不错，还不错，还不错。你是干嘛？遮着雨在那里吹风是吗？对啊。知道这里是哪里了吗？这里是，六个小孩逛街很开心，但是他们不知道在哪里。老师，我
OK。张老师会不会担心？还好，相信他们。OK。今天的天气不怎么理想。今天不会有。希望不要下大雨。如果假设这样毛毛雨还可以接受。好，接下来你们要怎么走？往前，那边。好，往前。往前过马路都要注意安全哦。好。好，他们说继续往前。你们觉得一般路上面会有火车吗？好，他们发现新大陆。你们有没有发现你们是在背面看的？啊，我在背面，从上面钻过去。这个不发现。加行动。哇，是的。你看是的。发现新大陆。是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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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发现新大陆。来啊，这里有草悟道啊，要不要在这边照一下这样像？这条，这条，要这样子，这一条，这一条是科博馆。小孩子发现新大陆，他们知道终于在哪里了。这里就是草悟道啊。真的，看到了美术馆是超远，那家吃的。哎呀，你傻！你前天都在想要300块，我有400块。现在小孩子他们已经开始在内讧了。有人早餐还没吃，还敢说？好了，哎，拍照拍照，来这边拍一张照。啥照？草悟道啊，来。来这边拍，当然是要拍照。把医生收起来，陈彦祖。你们知道为什么金果绿园道，或者是像现在目前有很多这样子的步道的行程，有没有人知道？你知道为什么？来，有没有哪一位同学知道说为什么我们现在很多的设施啊，会有这种草悟道啊，或者是什么金果绿园道啦、啊，会有这么多的设施？除了响应环保，其实这个都是由一些建设公司跟企业家他们认养的。为什么要这样子认养？养地。哦，养地赚钱，没错。这样他就可以带动他周边房地产的价格。经济啊，这样知道吗 ？OK， 好。小孩在问说，奇美成品在哪里？现在8点。远在天边，近在眼前。远在天边。但是奇美成品几点开门？10点半。十点半，现在时间才8点多。我们还有一个小时。还有一个半小时以上。他们要带我们去奇美成品。他去那里干嘛嘞？唔知啊，因为人家还没开啊。我那边肚子饿了，刚刚吃。哎，那个，很新鲜，好好玩啊！那个包已经收掉了，可能那已经收掉了。其实我们经常可以有干净的场所跟舒适的环境，都有赖于一些默默为我们工作的工作者，像清洁人员，所以我们才会有干净舒适的一个走道。现在孩子他们要带我们去勤美成品附近走一走。好，未开幕的奇美，未开幕的奇美产品。那我要不要到那个？哎，亮了。啊？什么？他说金色三百是在做，金色三百是在做什么？哦，知道了吗？对啊，我说我本来有老师有建议他们说晚个一个小时出来啊。结果他们还是要按照原来的时间，他们本来集合的时间还7点呢！天哪、啊，我的天哪、啊！我的天哪、啊，干脆6点好了。好，你说7点的话就真的。好，小心那边还不能走。好，是绿建筑的一些概念。我真的，红色那个。每天洗。
发表一下心得，你的感想是什么？想对家人讲的话是什么？好开心。好，好开心。不知道。还不知道，好，等一下想到再讲。学你。应该说是，谢谢家人有让我们有这个机会，就是可以，就是没有陪同，让我们就有自己的一些自己的活动，然后自己一些小组自己出来玩这样。好，谢谢昆城。算进去啊，来吧。感觉怎么样？感觉很有趣。啊，很有趣。你看，我们陈斌穿一身很酷帅的篮球装。篮球发打球。好，来，云云有什么感想？没感觉。没感觉？有没有想要对妈妈说什么？没有。来，佩轩。啊，我想睡觉。你想睡觉？对啊，我就建议你们说不要那么早出来啊。你看都还没开。没有一间店开的啦。有啊，开那边的。有啦，只有 Seven 开的啦，因为 Seven 是24小时的。买那个汉堡。我要买大汉堡。打烊啊。这个时间我看了四场，我怎么没看到？还是我把电话关了？全部都是乌克丽丽。有没有计划赶不上变化，对不对？他们现在遇到问题了，因为太早来，不知道要干嘛。对呀。帅啊！冰淇淋。这样子看好不好？那时候要是谁坐我一直看，到最后我还。好，接下来你们打算怎么样？要在这边做才艺表演吗？拍照，你的头没有白色刻板。不然你们去那个草屋道那边跑一跑，拍一拍拍照吧。啊，或者是还要做些什么事情？因为有一些摊位都还没开，这是早上的街头。我把电池拔掉。因为小孩整整提早一个半小时以上到达他们想要参观的地点。我们来练演说稿。好，有小孩子已经想到说他要背演说稿，好来消磨一下时间。来吧，哎，那车道小心啊，不要这样玩啦，有车子啦。根本就没有人会进去，没有，还是要小心。不要玩这种游戏，来 ，Hello， 好，拍一张就好了，离开了。这个车道不要开玩笑。对嘛？好了好了好了，来。好了，过来了。不要玩这种游戏了。现在小孩他们还没有想法，希望他们赶快讨论出来想法。还有刚才在车上提醒你们的，你们所有的花费啊，应该要选择一个总务，将所有的钱交给他，把所花费的钱做记录，不然你们就要个别记录。男生就给我，那钱给他。小孩他们现在在，我的刚刚是整个在讲说，而且还好。待会怎么样走？好，他们在思考，并且也在将今天所要花的钱交给一位总务统一管理记录。好，昆城那一张你们要至少要一个人记录回去再做分享，心得每一个人都要写哦，所以每一张都要交，知道吗？好，每一个人都是要交的、啊。那个像行程中遇到什么困难那些，假如哎、欸，我们走一段要怎么样写吗？你们没有遇到困难吗？没有，廖老师告诉你们，你们就跑到哪里去了？迷路了，我讲他无困难、啊。困难就是我们的。有困难吧？不知道哪里下站，这个也是困难啊。不知道方向在哪里，这个也是困难，知道吗？不知道两个色吧。好，不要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哦。好简单哦！你要用这个要回答嘛，每一个人都要教哦，不是只有一个人教。干嘛？我来台机的时候乱跑。这边是谁负责的？啊？这边。这个景点谁负责？
这个景点我查什么资料？好，就我了，上麦先。他哪有？我是国会公园最熟的，我是一中街的，我哪里熟？你跟我，你跟我是一中街，还有我跟你是台中都会公园，还有你跟我不会啊？你还有一个。没有，我自己家我坐都会有远一点，我们家里远，高铁，还有张明也要。什么？因为你那时候说绿园队，你很熟悉。我哪有？好啦好啦，赶快急救章做功课吧。好吧，哎，再给他写一写。赶快看一看介绍喽。等一下要采访廷玉，好不好？好。采访绿园道啊，你所知道的绿园道，可以吗？好，开始，廷玉。啊。你要介绍的金国那个什么秦美绿园道，哎，这里有什么特色？要介绍啦，不能说不知道。嗨，这里有很多吃的，例如什么？金色山脉，那不是小孩子的呢。一个咖啡的，这也不是小孩子的，这个就是我们名字。星巴克，极光香香机。啊，我不知道该怎么介绍啦。要做功课啊！啊，来，欢迎燕泽。啊？啊，这里都是树。都是树。啊，里面有吃的，还有电器用品啊，书啊，那个书。啊，他吃的有星巴克，然后。共膳食，然后就一大堆一大堆，就这样。好，自己就好了。因为小孩他们太早到了，所以他们决定要自己来这边玩游戏。我们就看看他们在玩什么游戏。像我五个人好了，选出一个鬼，叫我是鬼，我在他那边，我要去抓他。假如我看到他的时候，他传球给你，那笑话我要抓你。哦，懂了。聪明才懂。跑最慢的了。有两。我要当鬼。来，我要当鬼。好。你确定好？啊，没有。没有啊。滴滴滴啊。没有。捡到的话也换那个陈坤成当鬼嘛。哇，这样黄成斌会累死吧？那个要换人，而且球不可以落地，球丢不可以丢到落地。接起来。要掉了，要掉了。燕泽下去玩啦！小孩子把象棋牌都带来了，可见得他们这是早有预谋。现在他们在玩游戏。其实小孩子蛮能自得其乐的，这是爵士本色，台中是爵士音乐节的地点，听说今天是最后一天，但是白天是看不到这些参加活动的人，应该他们都还在休息吧。市民广场，居住在这周边的人们应该很舒服幸福吧。月光流域，台中真是一个好地方啊！上个礼拜是去庙东，还有张家祖庙。今天我们要来秦美诚品，跟一中街，还有台中都会公园。因为孩子的规划时间没有掌握好。
所以显得有一点点慵懒。其实有时候生活这样子慵懒也是一种享受吧，无拘无束的玩，无拘无束的想要做一些自己想做的事情，好累啊，这就是最快乐的事吧。爽。同学，我们是行脚台中，不是剧赌台中嘞。剧赌台中。谁先？我。打不？我先。张伦啊，张伦。好，你先。啊，你要先，他叫张伦啊，张伦。那你先玩。啊，小孩子真的能自得其乐啊。哎，红色。完全没有顾虑到两个大人的感受。所以你也可以一起来玩呢。可以一起玩呢。对，就找大家一起玩，就没有事了。好啦，这样玩一下也可以啦，只是说你们接下来一中阶不可以再这样子咯。什么颜色？待会儿。我们六中的小孩蛮乖的，我们老师说要去走一走，他们就担心我们会不见，所以他们马上去背行李，准备要陪着我们一起走。行李？是这样的原因吗？还是怕你们不见？说啊，说。怕我们把你们丢包。对呀。我也是，我们大家都有手机可以听到。OK。走一走，这里有风，比较凉爽。金国绿园，哎不，金国园道。绿园道。现在昆城在分享阿嬷做的柠檬皮，嗯，生津解渴，赞。很酸的。生津解渴。谢谢昆城阿嬷。帮小孩子找一些事情做，因为他们刚才不知道要做什么，所以想说就带他们周边走一走看一看，总不可能一个早上都玩牌吧。小心哦，不要踩到黄金啊。什么是黄金？狗大便啊。我们在猜想这个是什么庙，应该是土地公庙吧。正直福为神，所以福德正神应该是吧。平安得赐福慧我，所以都有福德正神的那个一些标语，所以应该猜的没有错吧。就是土地公庙。全国最贵的土地公庙在哪里？那个车城吗？哦，安宫。那个，哦，那个你说车城不是吧？应该是那个竹山的。竹山的那个。指南宫。Yes。指南宫。老树。这是人家保护老树的方式，但是我们学校竟然给他砍了老树。什么庙？什么庙？福德庙。福德庙。福德庙就是土地公庙嘛。现在目前台湾最多的庙宇是哪一种庙？土地公庙。其次是什么？妈祖吗？对。好啊，最贵的土地公庙在哪里？啊？最贵的土地公应该在台北信义区的啦。以地段来讲啊，那最赚钱的土地公庙在哪里？在南投竹山的。的指南宫。还是要去查一下，你们可以去查查看啊。好，到时候这个变成你们的功课哦。好，组长要记录哦，因为这是多出来的景点。来，退后一点，这是多出来的景点哦。对不起。相信这一家土地公庙也是好地段，这个也是香火鼎盛。我们看一下里面的一个状况。可以再讲一次吗？啊？可以再讲一遍吗？我们希望你们这一组啊，可以增加一个介绍，就是土地公庙。好，台湾
地段最贵的土地公庙在哪里？台湾最赚钱的土地公庙在哪里？就是它的香火最鼎盛的，好，香油钱最多的土地公庙在哪里？可以吗？你们这一组的要把它记录下来啊，到时候要跟我们分享，可以吗？上台报告。啊，是的。哇，香火相当的鼎盛哦，里面好多信众的供奉的元宝蜡烛。就是它的香火，那个香油钱最多的。好，要介绍一下哦。好，这是给你们多出来的功课喽。好了，希望小孩子就利用这个一次的行脚，我们还是走走路吧，走一下金国绿园道。然后是我们向上北路。对，向上北路就是路啊，路名啊。哇，有车子。好，我们要过去那个这边喽。这一次也是真正的行脚嘛，多走一点路才像啊。对啊。好，这里有很多鸽子。这鸽子。好，我们不要去干扰他们。这应该有很多人经常来喂食，所以他们已经习惯在这边了。哇，飞起来了！怎么了？你说怎么了？我们有一点点迷路了吗？是吗？没有迷路。因为你们时间还很多啦，老师希望你们走一走啦，好不好？多走一走，下一次你们带家人也自己来再走一趟，这样会更好玩，会更完整。要不要走旁边？这里有座椅呢。要走中间啊。要走中间啊。好，你们决定。哇，好漂亮哦！这样你们又要帮老师拍照了，对不对？给我们制造机会，对不对？好漂亮哦，小孩子他们多的行程，他们原本没有预计要走这边，但是在我们的建议之后，他们发现新大陆，他们现在又不知道要去哪里咯，跟着他们就对了。沙坑，有谁要下去滚吗？你们要玩沙子哦？这是沙坑啊，小孩子的。小孩子的沙坑，哇，赌，出生之赌不畏虎，就是你们。小小年纪行脚台中。哦，这个绿园道就是由周边的社区管理委员会跟社区，就是附近的建商，还有一些企业团体养护的。所以这边你看绿园道周边真的非常的漂亮，所以周边的居民啊相当的幸福，走出门来就是公园。好啦，所以以后同学你们住家附近就是要维持这样子，要自己创造。孩子他们走着走着也走了很长的一段路，我们现在来到了国美馆。国美馆的周边真的非常的漂亮哦。文化局，所以他们的计划已经在巨变当中。我们增加了红色铁蛋，好。哦，里面好多好多脏物哦，好多树叶。这边有个字，2015年做的。那里有刻字啊，要不要拍一下？好啊，来，面向我们吧。好，小孩现在带我们走不是路的路，没关系吧，就很悠闲的随便走。但是现在草皮，哇，这晚上有电影院哦。有，这是播放短片，短片到今天呢，哇，晚上我昨天晚上看一点点。
真的、哦？你们是昨天晚上来的？我们昨天晚上看那个最旁边那个区，一切都很随性。小孩问我们说要不要进去看一看，当然好啊。今天的行程是还蛮悠闲的。小孩子突然发现的新天地，他们来到了国美馆，里面有很多展览品。震波，因为有震波，它连接它。不、哦，林老师、啊，好可怕、啊！不要被激动，救命、啊！那个把眼变。这怎么说吧？厉害！我忘了被卡住了。连背包都没有，好可怕哟！这么小一本的家伙，我每天都要住在这里哦。啊！我问你呀、啊，可是有时候这样玩，很多在。哦，它这有一个装置，它自己会用凸轮来转动它啦。其实你们不动，它也会自己会动啊。震波嘛。就会有震动，对啊。要不然会被电到吗？不可以拍照。OK， 好。老师，那不是黄金？还好吗？还好。累死了。我脚踝好。他们增加了国美馆的行程，哦，所以早上的时间也没有浪费到哦。所以下一回他们就知道怎么规划，好、哦，怎么样充分利用时间。所以刚才他们去国美馆看展览，其实相信收获一定很多的。很多很多，非常多。清凉一下吧，我好想冲下去哦。小孩再度回到市民广场，现在的人们越来越多了，比起早上一大早来勤美成品的人数增加了许多，现在也有乐团的团员在开始做彩排。我就知道一定有顺风，所以晚上应该很热闹哦，因为今天是最后一天。我这边说这个是当时的。你们要以他们为背景照一张相吗？不要。这边这样子照一张相。还在准备这样子照不好吧？对啊。有那个。主要是有台式木。对啊，主要是爵士本色。爵士，终于又有一本金国元道。好。终于到了你们第一站，待会你准备要做什么？发呆。拿雨冰啊？发呆。发呆。昆城，你要做什么？吹冷气。看我这里。想中午要去哪里吃？好，沈碧呢？吹冷气啊。吹冷气。看书吧。看书啊！你们预计几点离开这里？我们看11:10啊。11:10哦。这样你们好像只有进去就要绕出来了呢。我想要带路易。小孩子累了，快点快点。他小心哎，一起。他们只要有地方坐，他们就要坐下来了。哎，好舒服哦。实在太肉脚了。你好帅，小昆虫。按摩帽。天然的按摩帽。也慢慢变多喽。天然的嘞，天然按摩吧。接下来你们要怎么做嘞？找青美在哪里啊？青美就在这一栋啊，屌！要去哪里？现在？书在楼上啊。我书在楼上，走吧，跟我来。在楼，在三楼。
逛街咯。往上好啊，稍微侧边往后看老师。耶，老师你不要上来，拜拜。好看这里。耶，不要被折到了。好远耶，你的手向哪里？来，老师走过来。然后手机上头。好啦，注意看我。对啊，是上楼吧？不用的。三楼拿到了。哎，要去书店吗？上三楼。从跟我讲话不知道。等一下，你们要找成品书店的看板照一张相。对，终于到了，小孩说8点到，书店10点半开，我们在这边晃了一个半，快两个小时。到了，耶、心灵被滋养到了，心灵饱了，但是肚子饿了，对不对？对，肚子非常饿。我们出发，我们要到哪里去？李小姐，好，走，好，小孩他们看想吃什么就吃什么呗。对他们准备前往一中街。可是我只想要买饮料。现在都在讨论说要吃什么，吃什么，吃什么。我也很想吃，因为我肚子也饿了。没错，一路走下去，准备搭车前往一中街。以后男生都读台中一中嘛，对不对？那女生呢？都台中女中。当小绿绿。走走走，走越多，待会吃越多啊！哇，现在公车好方便，对不对？还会显示，还会显示几分钟之后车子会到。83号好像已经过了，48号，48号只要再1分钟。48号到了，可以坐吗？48号可以坐吗？来看一下哦。可以坐到哪里？上车问就好了。不行。好像不行。没有一中啊。没有一中街。上车你要到中油？没有了，不行啊。不要上车问啊，上车问你就又要再转车了。48号建议不要了。我是台中科技大学跟台中技术大学。台中科技大学就是以前的台中商专吧。中油百货就一定可以坐了。这一台就可以坐了，80几号，83可以坐了。83还要再等8分钟吗？48建议。你们要考虑清楚，我们都尊重你啊，你也觉得说要做我们就陪你做。好，组长你们自己决定哦。组长自己决定。刚才他们说要坐48号，48号坐就不是往那个方向，他是往那个台中教育大学的方向，就要又要转车，所以刚才老师建议他们不要。原本以为这一组会很轻松，事实上好像也不轻松，也是有走了一些路啊。走更远，你们还比不上上一组，上一组走更远。是有规划走，没规划的。我们真的是有计划。他们是有规划的走，只是说没有公车坐。他们也是有规划，
好，小孩子准备要上车了，他们要坐83号公车。83啊。好，83号公车。83号公车有看到吗？有。这就是跟小孩子教的扫描线，透过摄影机所看到的那个荧幕，它是会有一条一条的扫描线，因为频率的关系跟人的视觉暂留是发现不了的，所以透过机器就可以看得到。给昆城也看一看，你有没有看到一条一条的扫描线？有。对，这就是视觉暂留，我们眼睛看不到，可是摄影机看得到。就一直在那个。对，会一闪一闪的。好，小孩子准备上车了。赶快绿灯，让我们上车。他们肚子饿了，他们想赶快上车来。他们想要赶快上车。车子要来。83号在这里。到凌晨6点，真不能。来这边喽，好，要排队上车哦，不要上错台了哦。好，来小孩上车。来往台中火车上路，南充记忆中街中油白路，卡片拿出来刷，上车刷一次，下车刷一次。现在这个悠游卡真的很方便，乘坐公车8公里免费，相当的方便。对，火车上司机先生也相当的。亲切，有没有 ？Hello， 佩萱，说说话吧。等下去一中街要吃什么？不知道哎，看有什么吃的就吃什么吧。我们要吃什么就吃什么。好，大家现在一样，没有位置坐，要拉着拉环。可以要下车的，把这一张出来刷的，把它刷掉。才知道这个里面，有没有刷成功哈、哦？谢谢。还好这次都没有丢掉。没有刷或是没有刷好的话，都会被扣钱哦。所以事先把它刷掉哈、哦，谢谢。等一下刷完卡，直接下，没刷完继续刷。老师累吗？不会，因为等一下要吃东西了，很开心。刚才小孩说要在甘城站下，不过在甘城站下要走到一中街是有一段距离。现在他们都有位置坐了，接下来他们说要在中油站下，希望他们有正确的决定。刚才不是要在甘城车站下车吗？后来改。后来改了哈，不然会走很远，对不对？那、接下来你要在哪边下车？中油百货。是中油百货还是台中科技？台中技术大学。哪个？中油百货。哪一个比较近哦？台中技术大学比较近。好。那你们决定怎么样？那个台中技术。哦，那个台中。OK。下车了，一中街到了，一中街到了，一中街到了，耶！一中街到了，一中街到了。好，来走这边，你们知道怎么走吗？不知道。我的天哪，是我们带你们来玩呗？是你们带我们来玩吗？还是你们带我们来玩？东西要带好哦。向左转。
真的没来过吧？我来过了。来过了，怎么都还搞不清楚状况嘞？现在逛街中，自己的东西要保管好。继续往前走，等一下才有吃的啦。你们要先吃好大鸡排吗？好，先去了，排队了。往前走，往前走。这边够你们逛的啦。等一下，你们先到台中一中前面那边照个相呗。好，去。小孩子到了一中间，虽然很饿，可是他们现在还没有共识，他们还没决定要吃什么。但是有同学建议找一个地方可以坐下来的，每一个人买一样东西，再来分享。中午的一中街已经热闹成这样。你们知道台中一中在哪边吗？在哪边？在那边。对啊，你们有决定要吃什么了吗？那边有蒸饺、哦，还是你们自己找的那个资料啊？有没有哪一个是特色的？哪一个是特色的？肉酱饭。啊？肉酱饭。肉酱什么？肉酱饭。热酱拌面，酱拌面，酱拌面在哪边？是这边吗？他说交通所查的有哪里啊？好，你们先逛一下，再决定也可以。小孩子还是没有想到要做什么。怎么是在旁边买的？这是我跟他去买的。他是有的。我那边尝过的。小孩他们第一摊要买鲜鸟蛋。黑轩那边统一买啊，你们可以先统一买，之后再那个啊。你们的总务是谁？一个人统一买记账啊，之后再去整理。如果是大家一起吃的，就是先记账。小孩子他们先买鸟蛋，我也忍不住了，我先买一个大肠包小肠。站在左边呐。左边。哎，张一婷老师，他在买饮料。他买什么？要不要？要不要？要不要直接吃？然后说有两个给我。哇，小孩他们要点那个章鱼小丸子。他们已经开始开张了哦。我又买了豪大鸡排，耶！耶，每天都要有。在婷玉，你在吃什么？我在吃烤栗饼。好吃吗？好吃。这是之前你就吃过了，是不是？没有啊。是谁介绍推荐？对，宋贝仙。好，宋贝仙推荐的哦，它是一街通，对不对？你经常来逛台中一中的这边的这种小吃吗？蛮少，蛮少的。有偶尔换的。对啊，老师看你日记常常写啊。幸福的小孩。啊，你们吃的口味都一样吗？不一样。你吃什么口味？我吃那个抹茶乳肉起店。哇，好 ，OK 啊，你呢？巧克力的。好。抹茶蜂蜜起司。OK。嗨，小孩子已经都吃饱了，才发现他们找的这一家店到了。就酱拌。哇塞，也太多人了吧！
现在他们要去台中一中，到校园里面去逛一逛，因为刚吃饱饭，我觉得到里面消化一下会比较好，里面人应该会比较少一点啊，就让小孩子到我们台中的最高学府，高中的最高学府逛一逛。廖天兵一中街直击报道，请问彦哲，你为什么不吃蜂人冰？太饱了。太饱了。蜂人冰好吃吗？陈冰。好吃啊。好吃哦。好吃吗？好吃，而且，果然外面卖的好像没有这家好吃。好，谢谢。没有分店。你嘞？我觉得酸酸甜甜的味道。有恋爱的感觉。有怪怪的味道，有怪怪的味道。这些呢，很好吃。好，第一次吃还蛮好吃的。好，第一次吃还蛮好吃的。阿依清老师呢？很好吃，觉得很爽口。很爽口，你还吃得下呀？吃得下、啊。听说你已经吃四五样了，不是吗？请不要把我的秘密说出来。好。我已经吃不下去了，所以我自己不敢叫。开心的一天，等一下我们下一站要去哪里？都会公园。好，去都会公园跑一跑，跳一跳，消耗一下今天的卡路里。不然营养这样应该还 OK， 没什么热量啊。是啊，你们消化好啊，我们都不好了。我来吃，我来喝一杯饮料呢。继续吧。啊，怎么样？继续看下去。下集再去。没有，刚刚就说那个，我工作的那个还不到一小时就写完，我就说为什么要用到一小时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要看什么嘞？看，我也不知道哎。不要。看昆城公告。说故事太昆城。小布掉那个，有一天长发公主陈冰来到了河边，结果她带了一把她最喜欢的梳子，就掉进河里了，就河神出来了。请问这把金色的梳子是你的吗？说不是。然后请问这把黑色的梳子是你的吗？不是，因为我的梳子是白色，那就是这把了。结果他拿给他，然后谢谢。然后就红头发的头发就越梳越漂亮，就他的姐姐陈彦哲很嫉妒，就那个也拿了一把梳子丢进河里面，就河神就说，请问你的梳子是这把金色吗？他说是，他说哦，原来就是你这个坏蛋把这把梳子丢进河里，然后我在身上被打死，现在被打死了，真的很讨厌。讲完了，开始。有一天，小明、小华跟小美在比看谁最健忘。小明说：“我很健忘，我每次上公车的时候都会忘记把雨伞或一些东西拿下来。”小华说：“那又怎么样？我每次出门在外都会忘记把门锁上。”小美说：“哈！”小美就开始大笑，哈哈哈！就开始说：“我刚才在做什么啊？”好笑。做坏事的时候，钥匙比较不容易发现。好，已经录起来了。哎呀，坐哪里的位置都要认真啊，因为真的快乐的日子就只剩下六年级啊。但是你要让它延续下去的话，就是要六年级特别认真，你的国中生活就会很愉快啊。你问我的国中生活愉不愉快？超愉快，愉快爆了，爆了，有没有？知道吗？爆了，因为也一样啊，大考大玩，小考小玩啊。因为在那个升学班嘛，所以每天都被老师督促啊，每天都考试啊，自然而然，只要放假就是好好玩啊，放松。但是我们以前礼拜六要上课啊。但是那是我们的欢乐时光。明
只要中午的时候就会去玩炸鱼。对啊，我哥礼拜六也要上课啊。对啊，可是我们那时候礼拜六下午可以出去自己吃饭啊。也是会上半天啊。我们是上六中的孩子第二组，一中街组已经结束一中街的逛街，带着满满的肚子的食物，满足的离开一中街，现在准备前往台中火车站客运总站坐车。好了，准备要走咯。孩子，孩子，你们要走去哪里？看样子他们还是不知道地方的啦。你们知道文英馆吗？文英馆以前你们的学长啊，何杰汉，那是他们家里家族捐给台中市政府的。文英馆是永丰宇集团，好，他们捐给台中市政府的。步行要前往公车站，公车客运总站坐车。现在他们来到的地方是接下来有一组也要来参访的台中公园。好，那我们在这边休息一下。台中公园。哎，走这里，走这边，不要进去。小孩还在走路，对，他们还蛮有活力的。我们要去都会公园。老师还有力气吗？有。好，我们有经过台中公园，这是接下来的行脚要参观的景点之一，很期待他们之后的介绍。小孩子看着车子，想着是不是可以上车了嘞。小孩子等公车等得不耐烦，开始玩牌喽。谁叫公车那么晚来？谁叫公车那么晚来？其实公车一直都是准时的会到，但是他服务的客群不一样，需要就不一样。现在疫情老师在帮他们确认到底有没有这一班车。小孩子还无忧无虑的在玩着，这也是可以的啦。好，哎，自己的悠游卡准备好哦。好，现在我先了哦。来，坐集中一点，后面，你们坐集中一点。也不用那么后面了，这里也很好啊。啊，你们要坐这样子，尽量坐一起啊，不然你们这样会，等一下会坐到别人的位置。集中一点，两个两个。两个两个坐好不好？好，两个两个坐。好，你跟老师坐来，你跟他坐。耶耶，终于等到车了，来，等了好久，终于等到车了，感想怎样？里面台中卡里面存175元的，还是因为干扰到你们玩牌？没有，没有。坐到公车了，感想怎样？我觉得很开心，很快可以等到公车，真的要等很久。啊，还好啦，有没有等半小时呢 ？OK 呗，还好，好，恭喜你们啦！燕子，你都不会累啊？你不敢睡是因为怕大家都睡着了，是吗？啊，这么伟大，他们都睡着了。对，都睡着了。应该是不会啦，因为那是最后一站。
整部车就剩下你们了嘞，啊，怎么办？没有人要去都会公园、啊。我也想早上那件事。都会公园。对呀、啊，好舒服哦，分散坐一下。我人不会想要去都会公园待。上我不会先沙丁鱼，都是在厕所。太神奇了，因为他假日只剩下一班。对啊，是啊。刚刚他们有问题。干嘛？台中的绿宝石，东大附小六年中班第二组，行脚台中。我们现在来到的地点是台中都会公园，有台中绿宝石之称。这是孩子他们规划的最后一站，都会公园，很顺利的抵达，相信他们有很充裕的时间可以在这边走一走绕一绕。到达大门口的时候，就要请每位小孩跟自己的家长联系一下，报个平安，跟更改一下接送的地点，因为这里距卡尔夫大概有2到3公里吧，你们要走的我们也配合哦。所以你们决定怎么样？在这里接就好了。啊，燕泽怎么样？嗯，在这里休息就好。好，佩轩呢？你们决定怎样？好了，在这里就好了。累了耶。而且我根本就不想再走，我的脚踝已经痛死了。真的呀。好，他们现在已经抵达台中都会公园。啊、你要来都会公园、啊、都会公园的哪里？你们要把门口说好啊，定点啊，在哪里接？等一下哦，你要自己决定，不是我。大门口吧。对，你妈妈在这边。你很奇怪，干嘛只用呢？我觉得大门口不是好人。现在孩子渴了，喝着弹珠汽水，但是我相信喝那个应该是越喝越渴吧。每一个人都是弹珠汽水。牛座的符号哎。日鬼那边不是还要多？原本孩子讲说要在卡尔夫那边接送，但是刚才有建议他们，他们现在决定还在考虑，不清楚说待会要怎么样跟家长联系，在哪里接送。所以昆城组长，你要跟大家讨论一下啊。好，你们自己决定哦。所以你们决定要在哪？我觉得有空。我觉得在这里就好了。这里没办法接送了。应该是在这边游客中心吗？就在刚刚那个满弹珠那边啊。那边不好接送。转大渡山的那个。没有，我觉得游客中心那边够。现在小孩陆陆续续在跟家长联系接送的地点，应该可以的，因为有更改接送的位置，所以要再联系一下。游客中心是直接就是在大门口啦，其实就是在都会大园的都会公园的大门口。那对，游客中心就是大门口。哪里要上班改地点？我说我们改。地点，地方哦，就是改在那个台中都会公园的游客中心大门口。大门口接送。好。嗯、哦。但是啊。老师，妈妈要停车吗？那里是在马路旁边吗？不用，就是来了就接走了。哦，来了就接走了。对，就不用停车啊。5点。五点，我们就会在那边等你们。对，在大门口。啊，你收东西可以先收。要是睡，我们家是去那边玩吗？去那边玩，我们去种子那边玩完之后，再绕回游客中心那边，好不好？种子，种子日本。对。